兄弟们，今天我们又狩猎了一只泰坦龙啊！本来吃了一个双倍经验效果，但是双倍经验过期了，朋友们啊，怪可惜的啊。但泰坦龙已经让我们狩猎了，我们看看我们的龙能升多少级？76级，朋友们，可惜了。如果有双倍经验的话，就翻2倍啊！双倍经验过期了，朋友们啊，这个泰坦龙还是挺难打的。已经满了，它已经满了，已经满级了，朋友们，这只霸王龙啊，非常好。然后这只霸王龙刚才差点死了，幸好爱丽丝手速快啊，给他喂了个回血药，要不然这只霸王龙就没了。好，兄弟们，优质肉都吃完了，咱们先给他把血量点上去啊，点到2万多，点了3万吧，朋友们，血量点了3万，然后剩下全点攻击力了。好，兄弟们，他的战斗力和攻击力还有血量跟我们的小巴比应该是差不多的，是中巴，兄弟们啊，中巴。我们今天还驯服了一辆 V8，朋友们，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啊 ，V8 好像还没有穿上鞍呢，一会儿把 V8 的鞍给它穿上，我们给它传到虎哥那去。这个泰坦龙确实血量多，朋友们啊，但是打泰坦龙有一定的技巧啊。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V8， 我们的霸王，这是刚驯的一只羽暴龙，401级啊，然后这还有一只小雨，兄弟们啊，都是刚驯的，小雨是前2级驯的啊。然后经过昨天晚上1夜的奋战，兄弟们，我们把大地懒都放这儿了，兄弟们啊，特别多的大地懒啊。但是大地懒的鞍我们还都没有做呢，我们一会儿打算一个一个给他们安排一下大地懒的鞍啊。这边还有一个比较厉害的419级的，兄弟们啊，等级比较高。然后今天我们有一个特殊的事情，我们要搬一次小家，要把我们的家搬到红森林，我们要去红森林抓一些红森林特有的一些动物，还有一些恐龙，就比如说我们心心念念已久的带狮。前面我们不是驯服了只逍遥嘛，但是那个逍遥性能与品质非常的差，导致它摔死了，兄弟们啊，非常的可惜。所以今天我们要搬迁。等等，凡哥，去红树林之前，我们要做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好，什么东西啊？筑屋平台。哦，看着就很重要啊。兄弟们，在前往红树林之前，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温室啊，有请我们的导游还有我们的施工人员香虎介绍一下它的灵感以及这个温室的作用。等会儿1个、2个、3个、4个、5个。哎 ，C 市香虎过来，你以后你就是恐龙管理员 ，C 市香虎。好的，好的。过来，这边放个牌子，山寺啊，然后放个牌子，让不多放几个，把每种恐龙有多少只，咱家写上。对，放这儿牌子，然后把霸王龙几只，然后又驯了几只，什么都写上，给我写得清清楚楚的。啊，羽暴龙几只，霸王龙、羽暴龙。那简单。好，这里就是我们的虎大工程师建造的温室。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门口非常的豪华。尤其是这两边的柱子，这还有梯子可以往上爬。好，兄弟们可以爬上来啊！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4个蓄水池，就是专门用来蓄水，给我们里面的农作物灌溉用的。太厉害了，虎哥，见证好啊！该怎么样夸你啊？还来不用夸，不用夸。我们就能看到非常非常多的农作物。哇，这么多农作物！首先，这里是我们整个生存系列最重要的一样东西，就是黑色果实。黑色果实大家都知道可以用来做麻药，所以我们需要种非常非常非常多的黑色果实用来做麻药。然后呢，到这里就是其他的颜色的果实，不过其实没什么用，不过呢也能拿来备用，给我们的龙吃。然后到这里就是更加特别的蔬菜区。这些蔬菜我们除了拿来做菜以外，还可以用来给那些素食龙吃。素食龙吃蔬菜驯服的效率比紫色果子还要高。好，兄弟们，蔬菜啊，马铃薯，兄弟们，胡萝卜、玉米啊，然后还有什么？这是橘子、甘蔗啊，柠檬，兄弟们，柠檬，不好意思啊，柠檬。哦，柠檬原来长树上，兄弟们啊，学着了，兄弟们啊。掰玉米，我小时候掰过，兄弟们，干农活干过，但长大了之后就村里的地就没了，就没有干过了，兄弟们，因为没有地了。现在也不知道你们上学老师会不会说你们读书读不下去就回家种地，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样说的了啊。反正现在应该地也没得种了，朋友们，因为地都没了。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温室，朋友们，这是虎哥修建的，朋友们。哦，然后前面这个温室上面是碰头的，然后虎哥这里放了2扇门，这个样就不碰头了，朋友们。好，有了农田。有农田，有水灌溉，那还有一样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那就是肥料。然后这个剑心象为什么被叫做肥料制造机呢？我们打开它的背包，
可以看到他背包里有很多白色果实，我们对着白色果实疯狂按一，就能塞给他吃。然后他吃白色果实吃的多，哇，他就会后面喷出非常非常多的肥料。我有一个建议，怎么建议？这个工作完全可以让坚哥来做。没错。哦，闹着玩的兄弟们，然后这是践行项兄弟们啊，生产肥料用的。然后今天我们的主要任务还是前往红森林啊。这个温室给大家介绍完了，虎哥又在修缮，他发现有不完美的地方，好像又修缮了一下。然后恐龙的话也交给虎哥管理了，虎哥来打理。虎哥把他们都放到一块儿了，你们看，伊特龙都放这儿了，然后我们的大地懒都放这儿了，然后还有其他的霸王龙。后续可以给我们的恐龙加个编号啊，就可以给它起名字，那名字后面带上编号吧，就比如说它是1、2、3、4、5，后面打一个数字吧，就比如说大地懒后面加个大地懒1、2、3、4、5，能明白吗，虎哥？明白。都打上编号吧，兄弟们。我想了，大8、小8、中8、微8，后面也别写上编号吧，兄弟们，这样方便我们去操作或者查看哪个霸王龙有缺失或者有损耗之类的，朋友们，我们全都打上。然后家里这么多龙啊。然后我们现在要出发前往红森林了，我们的树屋也已经做好了，朋友们。所有人来吧，我们外出人员准备好，叫上陈乐尖一起吧，兄弟们。工具人也要，工具人啊，虎哥和艾哥也跟着一块儿去，咱们全体出发，前往红森林，朋友们。走，来我这儿，来我这儿。哦。好，这个是我们的大雷音寺，朋友们，大雷音寺上面已经修好他的房子了，还没给大家介绍呢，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是虎哥负责装修的，兄弟们啊，把虎哥的才华发挥到最大了。想当年虎哥在的时候比较擅长物品分类和建筑啊，山寺也比较擅长物品分类和建筑啊。但山寺现在想尝试一下解说，所以说这个节目里他说话非常频繁，朋友们，给更多的新人一些机会啊。都齐了吗，兄弟们？齐了。我们这次的目的呢，是要去咱经常去但是又经常死的地方，就是前面那个非常非常高的树木的红树林。好的。我们为什么去那儿呢？我们非常需要其中的一样资源，叫做树脂，还有蜜蜂的蜂蜜。好的。这一次我们带了一样可以盖家的地基，叫做树林平台。我们可以报告，陈乐尖在一讲课的时候睡觉。啊！扔出去！不是，我怎么射了陈乐尖这么个麻醉镖他都不晕啊？我还想展示一下让陈乐尖睡着呢，那为啥他不晕啊？有铁甲。是吗？铁甲也得晕啊！你看看你，完。哎，原传说的铁甲哎！啊，传说铁甲没有啊？真的？哦，我不都说有传说铁甲给我吗？他为什么要私藏？你怎么还有一把500的刀啊？这陈乐尖有贼心啊，兄弟们！啊，我看工作台有蓝图我就做了。啊，工作台蓝图你做了？你私自用家里的铁做东西，你怎么不说声？这确实不对啊，这确实不对啊，不该用的。你看爱丽丝为了节俭，你看爱丽丝的装备，爱丽丝呢？哎，爱丽丝呢？哦，爱丽丝刚才让我印象毙了。你看爱丽丝才是一个合格的工具人呢，啥都没做，我爱哥都不愿意浪费，结果让陈乐尖背地里全浪费了，我爱哥的心都有多痛啊！我爱哥人呢，可能心寒了，兄弟们，一时半会儿接受不了这个现实啊，还没来呢，太可怜了。对呀，我爱哥，你看兄弟们啊，看我爱哥的状态和精神面貌啊，你看我爱哥从第1集就在这当工具人，现在只穿上了这个裤子、头盔和鞋子，胸甲到这还没穿呢。我们为什么想要树脂呢？因为这个树脂可以给我们未来的超级方便的飞行战宠莱尼虫用。然后呢，我们为什么要蜂蜜呢？这个蜂蜜它是个非常好的鱼饵，等我们后续可以让爱丽丝去钓鱼，钓鱼呢可以获得非常好的装备蓝图。有了这些装备蓝图，我们就能做更好的装备去打更厉害的敌人。哎，陈乐尖为什么死了？不小心跳了一下，跳下去了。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坚哥，你这个胸甲是蓝图啊还是装备啊？铁胸甲？你当时开了空投啊，获得了铁胸甲，还是说家里有蓝图啊？家里有蓝图。现在各位兄弟们一定要睁大自己的双眼，看清楚周围的树上有没有趴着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看着一只，兄弟们。好。
看到一只泰坦巨蟒在树上趴着。击毙！哦，是个蜂巢，兄弟们，好像是个蜂巢。对，不过咱先不要动见蜂巢，好，咱现在先找一棵合适的大树，然后把那个平台放上去。兄弟们，我们找到了一棵大树啊，我们打算把平台放上去，朋友们啊，就这一棵吧，就右边这一棵吧，兄弟们，这棵挺大的。哎呦，靠过来了，兄弟们已经。让我看看这能不能放。哎，可以。兄弟们，我们打算把书放在这个位置了。看好了，千万不要眨眼。3、2、1，放！哦，好大！哦，哇哦，我能在这里举办展示了件大会吗？可以。当然可以。咱们让温体也下来休息一下。啊？为什么？因为最近老多朋友评论留言了，说让我展陈了尖儿，我也问他们为什么展陈了尖儿，他们说的我觉得有理有据，觉得你就是该展。现在我们有了这个大平台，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盖一个小房子，然后在小房子里狠狠的展陈了尖儿。对，啊？然后这个粗大的树干里面就含有丰富的树脂，我们再给这棵树安上一个树脂龙头。会不会太残忍了？这么大的一个龙头，会不会给它抽干呀？不会的，不会的。等到了一定的时间，就会有源源不断的树脂流出来了。兄弟们，我们还在这里装了一个传送器啊，后续再来的话，我们可以传送过来，非常方便啊。然后现在我们正在抽取树脂，然后我们即将要进行我们任务的下一步了，朋友们。好，现在分配工作，虎哥、艾哥、剑哥，你们就在这待着，建一个小型基地，然后呢，顺便把这些树脂该收集的收集好，然后剩下的在这边逛一逛，找我们想要的带师。好，好，我看收到，我把任务复述一遍，朋友们啊。虎哥和艾哥在这疯狂展陈了100次，我们剩下的人去找带师。走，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明白明白。走，都上来了吗？都上我们的龙了吗哎，看到前面没有？140级可以逮捕一下。好，准备好，3、2、1，射击！他下来了，咱下去会一会他。带师好像会扑人，兄弟们，有一集我好像就被带师扑死的，然后我的龙也被带师咬死了。哦，咬起来了，他跟剑龙打起来了，等他打完吧，朋友们。射他几下。对，射他几下，趁着我也这样想的，射他几下，但是别给他搞晕了啊，搞晕了也行，搞晕了也行。哎，不对，好像不行了，是吗？帮他把剑龙打死。换武器，兄弟们，换武器打剑龙。收到。哎呀，不行了，追！我把剑龙毙了。追！晕了，别打了，闪死晕了。哎呀，有人多射了他一下。这 C 是格吕啊，怎么回事？肯定不是我射的，不是我拿的胚子，不是我，你的意思是我是吗？我一胚子他不得死啊？肯定是那个我看到了乘浮光，你看我在吗？某一个乘浮光都不在，拿着比较低级的麻醉标射了他一下，那就是你了，只能是你了，格吕，认了吧。哎，乘浮光都不在了。我被带一个带着扑倒了。咱不说陈不光在不在的事，你说是不是你啊？是不是刚才你补了一下子啊？是，那你还狡辩啊？你狡辩半天，你搁这儿还甩锅啊？陈不光都不在，我拿着胚子，兄弟们，我在那打剑龙呢，兄弟们，我都没有作案动机，我这一胚子下去，那带师不得死了？兄弟们，你看这龙，兄弟们，谁能扛过我一胚子吧？你看，看到上面没有？有只始祖鸟，它在这飞。哦，这个始祖鸟，兄弟们啊，90级的。始祖鸟吗？我身上穿着呢。哎，我打中他一下，我打中始祖鸟了。完，我打温迪身上了。温迪给我甩了一下子。这个小始祖鸟咱要训吗？没事儿，可以训一只，可以玩儿。但是我这一枪会不会打死他？不会，你别打他头就行。打中了，倒了，掉地上了。你训一下吧。90级的始祖鸟，兄弟们，让我一下打掉了。始祖鸟是个衣服的品牌，我刚想起来，朋友们。兄弟们，我们来用始祖鸟滑一下，朋友们啊。哟吼！啊，这边正好有空投，我们捡一下啊。奇怪了，兄弟们，我的双手为什么按在下面？怎么控制始祖鸟往下飞啊？控制不了它往下飞。好，那我一直滑着嘛，对。只能慢慢飘。
要么你松手就掉下去，哦，但是你看哈，我感觉我还能飞回去呢，你看啊，非常的好。但是飞得好慢啊，兄弟们，滑得好慢啊。那我只能松手了，兄弟们啊，松吧，这个距离应该摔不死你。松手，兄弟们，咱把这空投捡了。哇，幸好下来了。什么东西？伤害706的刀的蓝图，哦，那太好了。再把它捡起来，朋友们，然后我们传送回去。啊，这始祖鸟确实挺好玩，兄弟们，可以当滑翔机啊。想当年我们玩幻兽帕鲁那款游戏的时候啊，我们也用老鹰当滑翔机，朋友们啊，突然唤醒了我当初的回忆啊。之前我们幻兽帕鲁也玩过，朋友们，只是没有给大家拍成视频，因为直播的时候玩的。你们凡哥什么游戏都会玩，但是想做成视频的话有点难，朋友们，因为做一集视频啊需要消耗的人力资源和成本太高了，所以能给大家推出的节目是有限的。但如果大家想看的话，将来日久方长，大家伙评论的节目，还有将来能给大家播的节目，我会争取都给大家做一下的，朋友们啊。好了，然后这期视频到这结束，我们接着寻找更优质的带狮以及其他的森林里的龙，我们下集再见，拜拜，拜拜。